河溪有十分丰富的生物多样性。在河溪入边，最显眼亦都最为人熟悉的就是各种原生的鱼类，例如比较贴近水面搵嘢食的二立，亦都有咁啱打紧交的红性七星鱼，亦都有在石床休息紧嘅鳗鱼。不过近年嚟，有越嚟越多外来入侵鱼类被人为地引入河溪，而在香港，其中一种最多的就是鲳科的鱼类。外来入侵物种会对本地的生态系统造成负面影响，例如它们会同本地的动物争嘢食、争地盘。所以外来入侵物种的研究在环境科学上是一个热门课题。香港都会大学环境科学与绿色管理的学生学习了不同生态学和鱼类解科学的知识，所以当时构思大学毕业论文题目的时候，学生就决定研究外来的鲳科鱼类在本地河溪的食性，从而去估算它们的生态影响。学生首先要参考大量的文献，去思考怎样研究一种鱼的食性，以及需要准备什么工具。然后学生亦都进行实地考察，他们去了不同的河溪找目标的物种，并且用不同的方式去捕捉它们。那捉完鱼之后呢，他们都要辨认不同的物种，原生的鱼类会放走，而外来入侵的鱼类呢就会带回实验室做研究的。在实验室，同学会将不同的鱼类度高磅重，亦都会解剖它们的肠道，研究它们吃了什么。最后学生亦都要整理和分析数据，并且总结成果呢去完成整份毕业论文的。而经历整个过程，学生认识到不同的朋友，亦都学到不同的实践技能和知识，最期待这些经历会对他们的将来有帮助了。